据美国联邦法律规定，我们每个消费者呢，每年都有一次机会向三个信用机构拿到一份我们的每年的报告。那这个网站呢，就是 www.annualcreditreport.com。啊，这个一年的意思呢，并不是说2015年可以拿一次，2016年也可以拿一次，而是12个月。所以，比如说我们今年3月份拿了，那就要等到明年的3月份才能拿了。那我们要如何合理的利用这个政府给我们的免费信用报告来查询我们的记录呢？最好就是不要再一次性把3家都拿完，因为这样的话，我们就要等明年的这个时候才能再拿3次了。所以，最好我们有3个信用机构在一年的话，我们最好是就是一年分成3次来拿。每4个月拿一次，这样的话我们就一年之中3次都可以继续查询我们的分数了。那另外呢，就是我们也可以在一些民用的网站来查询我们的信用分数，比如说我们一去 Google 就可以 Google 出很多的网站，那比较常用的呢就是 Credit Karma 这些，可以下载在手机上，每天都可以查询我们的信用分数，并且也不会伤害我们的信用分数。但是呢，有一个问题就是很多人就有一个疑问，为什么我在这个网站上查出来的分数和我去贷款公司去车行贷款是不一样的呢？因为这个问题我也有打过电话去问贷款公司，答案呢是说我们每一家那个贷款机构呢都有不同的模型去判断消费者的分数，那网上一般这些呢他们的就会比较松一点，和我们真正贷款银行查出来的分数是不一样的，所以大家就算是查到网上的分数，那也只能当一个参考，并不是说我真的分数就是这么多。如果真的要看自己比较完整的分数，还是要去那个政府的官方网站去查会比较好。那第三个呢，就是说如果我们在政府的网站也拿完了，然后呢也不想在网上查，我们可以去一些金融机构，比如说银行啊、贷款银行啊，或者是车行去查。现在很多信用卡公司呢，他们都会免费的提供一些查询信用分数的服务，我们和他们就是签约之后，拿到这个信用卡之后，他每个月送来的 statement 里面都会有我们的信用分数。那另外呢，我们如果想要租房啊，或者想要知道自己的分数，或也可以去一些比如说贷款银行、房屋贷款的银行、车行啊去查询，这样的话根据每家机构不同，可能会有不同程度的收费。